哎，你现在有男朋友吗？没有啊。有没有对象？你不是我的网工吗？我考虑一下，我考虑一下，我想了解一下这样的人喜欢什么样的人，我考虑一下。我讨厌说谎跟伪善的那种自媒体。哦，那大部分是欣赏呢？不要说喜欢，欣赏。你呀、做撇除我没？因为你跟我是一样的人，我当然要喜欢你啊，不然嘞。刚才有人说要等你4年吗？不用我4年啊，觉得你那按照也没有到4年、专业的法律知识，2年就出来了。对啊，2年就1次啊，那没什么。你觉得陈怡正吗？我觉得吗？如果以40岁的标准来说的话，算漂亮。那如果不要以40岁的标准，那当然是不漂亮啊。那你不，嘴丘才会这样啦。没有啦，不要问我。你是公众人物，可受公平啦。这样讲话小心一点呐！明明就有人抖内问说，我觉得你椅子帅吗？就说你的脸真不是我的菜，但是以客观来说，你的脸是 OK 的啦，就是世俗的标准，谢谢应该是觉得 OK。谢谢。但真不是我的菜。哦，你看被打枪了，我也没办法。不是你打枪我啊！你在那边讲。我没打枪啊，我说以40岁来说，你保养的非常好。OK 啊，那交往啊。等我40岁再说。我不介意你有女朋友，我跟想想一样喜欢多人运动啊。真的假的啦？那也是被打刚好哎。哎，你现在有男朋友吗？没有啊。有没有对象？你不是我的网工吗？我考虑一下，我考虑一下。但是今天听起来你好像比我还要腹黑。愿意等 Toys 4哎，年。那先撇除我好了，最讨厌跟最喜欢的自媒体哪一位？我想了解一下这样的人喜欢什么样的人，我考虑一下。我讨厌说谎跟伪善的那种自媒体。哦，那大部分那是大部分，所以太多了，太多了。那你欣赏呢？不要说喜欢，欣赏。你呀、做撇除我没？因为你跟我是一样的人，我当然要喜欢你啊，不然嘞。那还有没有嘛？我喜欢就是直接说实话，就不要在那边假掰。哎，我蛮喜欢酷炫的。我是真的在看酷炫影片。我上次有跟他讲，因为他也是我很多年的朋友啊。是。我觉得他最近跟女朋友去日本的一系列都蛮好看。哦。虽然他是疯人院院长，因为你知道整个反骨大概大家都是笑哎，那种笑哎。对，只有他一个人正常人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没有什么特别的问题，大家都没问题。对啊，有没有考虑跟我在一起？没有。再说了，我配不上陈怡，因为毕竟陈怡家里又有钱，对不对？我刚看有人说要等你4年吗？不用4年啊，我觉得你那也没有到4年。专业的法律知识，2年就出来了。对啊，2年就1次啊，那没什么。你觉得陈怡正吗？我觉得吗？如果以40岁的标准来说的话，算漂亮。那如果不要以40岁的标准，那当然是不漂亮啊。不，嘴丘才会这样啦。没有啦，不要问我。你是公众人物，可受公平啦。这样讲话小心一点呐。但以40岁来说，的确保养得很好。大家比较关心你个人的感情生活，所以你现在有女朋友吗？有啊。OK，我帮你们问啦，我再帮你看一下有什么。他们一定问是谁，就不能说明。对嘛，我懂啊，就是隐私的部分是不想公开说的。对啊。那你有真的要求婚吗？再看看啦。就是要考虑一下，考虑的点很多，你毕竟自己挂一件案子在身上，对吧？不能耽误别人，能理解吗？我真的我觉得我是一个好男人，就会想很多。但是你这个状态，人家还愿意跟你在一起，表示她也是个好女人。对啊，她是个真心愿意对，没错跟你在一起。毕竟我是个好男人啊，也不亏啦。明明就有人抖内问说，我觉得你椅子帅吗？因为。就是之前我们上麻将之星的时候啊，就大家就有问过嘛，对，我就说你的脸真不是我的菜，但是以客观来说，你的脸是 OK 的啦，就是世俗的标准，谢谢，但真不是我的菜。哦，你看被打枪了，我也没办法。不是你打枪我啊，你在那边讲。我没打枪啊，我说以40岁来说，你保养的非常好。OK 啊，那交往啊。等我40岁再说。我不介意你有女朋友，我跟想想一样喜欢多人运动啊。真的假的啦？那也是被打刚好哎。哦，有人问我说，我是不是真的喜欢你？我只能说，就是因为我跟你真的是一样的人，可是自己不会喜欢自己啊。你不会喜欢你自己吧？这个有说到点上，就是跟你太相像的人，其实很难走在一起，多多少少要有一些互补。对，要有些不一样。